我的会不会哭出来啊？ 其实我应该把豹女也下了的，我豹女上个双骑士会更强。我豹女反正没二星，我上个双骑士四斗双骑，简直是恶心的人想哭。这个来的好早啊！你的结局都是一样的，还是想玩的。 双可以，双骑，双斗，加个这个，后面凑装备啊。想一下斗地有没有可能性，这把还是有斗地的可能性的。只要挖掘就大虫子来的话，斗地很复古，主要是为什么玩斗地的人少，斗士牌难抢，就骑士帝国相对来说更爽。 这把我斗士牌多，真的多。卡萨丁是不要的，我这把斗地了，基本上。 哎，不对，哎，我猪了，三虚空还得要呀，不是，猪脑袋了。我突然想起来，四斗士现在还是要三虚空的呀，就四斗三虚空加个两帝国，这不就七人口吗？好棒哦！ 我们来，拿着，兄弟三杠一了，三杠一阶段了。 这路都买了，没错，就是乌合之众，没毛病啊。乌合之众怎么了？游侠，德莱文，豆腐，这下也是德莱文，豆腐，游侠，我这把直接走斗法了呀，我这走斗法就行了呀。 外面斗法只有两家，外面有两家已经在走德莱文了，明面上看着一家是拿到乌鸦了，另外一家合的火炮德莱文。你把这个称作有教养？卡萨丁本来二了，是的呀。 这个肯定不要了，我这把斗士牌这么多，我不可能去再往千爵那一方面转，要么斗地，要么斗法。算一下，这家是游侠，算一下，这家是游侠，把东西卖了，什么等我忘，这家是游侠。 然后这家是德莱文，一定的。这个是游侠，对面这个没确定。这两家，哎，斗士好像也挺多，反正斗士我是肯定走定了。德莱文看情况吧。
选装备很好选啊。任他海阔天空，啥都能拿。反正家里只有一个大剑，拿什么装备都没有错。你想想，无论拿什么装备都没错，惨的不行。当然，这铲子碗子拿不下手的，先拿个这个。这三件装备里面选，肯定选腰带啊，鬼师傅必不可少。别选魔抗，单独一个银血剑就那样。我先把大剑套在他身上，之前都忘记套了。拿铲子弄到十人口，你们真要弄乌合之众啊？既然有乌鸦，他都不转帝国的吗？啊，不过他装备不太适合走帝国。啊，德罗文就来了。波比肯定是丢的，操波比是。喂，人多了打假赛，这才七人口呢，就开始假赛起来了。连胜没了，但我经济挺好的。我由寒冬铸剑，打一波换一只。哎呦，怎么每次走德莱文的人都有这么多呀？这就很头疼。对，这家还是把那个德莱文给卖了，就一家，一家走德莱文。那我等会缺钱，这点，这可以卖了。道理都懂，你看着办。看一眼我身上的装备，像极了再打个二杠一阶段的人。这都不是救我，我这装备像极了打二杠一的人，但是已经三杠六阶段了。真棒！我没连胜，存波钱。啊，这血量是允许我存一波钱的。这也太棒了呀，这装备。这爆的真的是胜得我心。德莱文学前合剑复活甲有点太骚了呀，所以说这大剑还是给早了。这复活甲要给猪女，然后抽一只乌鸦，给乌鸦或者是给大虫子。德莱文带复活甲是整个收益里面最小的了。我这把说实话我基本去世了，好吧，基本上除非抽到乌鸦。鬼书也没有，其他装备也没有。我狐狸比这个强，这个时间点它意义不太大。哪里上头了呀？没上头呀。不走四狂野，四狂野就是真的很傻。
四狂野那是真地煞，好吧。处女不要了。上人口吧。那上人口找乌鸦去啊。没有人能阻挡我的道路。挂件留一只就够了。斗帝他来了。上人口四帝国四斗士三虚空。养得了没？养个狂徒吗？养件狂徒给德莱文。啊，红 buff 那个没了。风幽梦肯定不考虑。我今天就带了，怎么了？谁能当刺客？想一下，卡萨丁刺客好像还可以。拿铲子可以弄个双骑士，但是我觉得没有成品幽默好。卡萨丁刺客感觉挺好的，卡萨丁吧，卡萨丁图比较好。我突然发现我要先上个三法师呀，我已经双法师了，我再来个法师，我三法师呀，我先做个三法。但是没嫖到就算了，没嫖掉就不拿了。我这个可以凑个三法的，双帝国 buff 没有三法强，哎，凑一下，心动不如行动，就明显三法师更强。好诡异的阵容，狐狸不要了呀，我三法没四帝国，我要拉到八人口我才会去弄四帝国呀，我要去找乌鸦呀，去八人口找。这不就是斗法？是的呀，目前是的呀，目前顺手弄成斗法的样子。到时候还可以弄个狮子狗，弄个三次的兄弟也变三法了。这变三法了没意见吧，死哥也来了。这要变三法了，德莱文，德莱文是干嘛的？求救，他幽梦会不会算成品装备摆在上面？你看一眼我上场上打架的东西，总共三件装备打架，有没有想过我总共就三件装备在场上打架，还有一件废武装，这也太棒了吧。你的灵魂像是猩红的食粮。你拿狂徒嘛，你没毛病。你再拿个复活甲呗。我还要卡特干嘛呢？我在想，我为什么要卡特呢？我卡特肯定只拿一只就够了。
三法三次也太骚了，好吧？稍微搜一下。卡特不要了，之前要这么多也没用。经济别搜崩啊，是留十块钱。讲道理，我只要找橙卡就行了呀，除了女枪以外的橙卡我全可以要，全都要。我讲道理，我现在凑什么比较好？来只亚索，弄个三剑。我这种乌合之众在乱锤人，之前不用买，之前不追三。魂魄是无药可治。三剑该怎么上？哎，上不去啊！三剑该怎么上？上不去，咋办啊？非常荣幸。狐狸丢了没三法呀，我现在肯定是靠法师输出的呀。算了，反正都能打人，升人口了，升人口了，不管了，就靠这个二星大虫子苟活了。哎，上人口吧。但是我说实在的，我应该是打不过他们。他们在不是吧？这都能前三，我也在诡异，不是吧？我这也能前三，我才叫震惊。假装不要死哥，实在看了他好久，我肯定要这个二星死哥呀。搜一下，有死哥可以搜，去外面搜死哥了，肾也不要了，这个不要了，刚刚不要了。外面一只死哥都没有了，就把死哥搜出来。橙卡哪个都可以上。我说等我就丢了。啊，怎么还要打不过我的？傻逼，双地狗 buff 要是干嘛没用的呀，上次虫子都比他好，我又不靠他输出。再上只死哥，毒大好了。没鬼叔，贼伤。哇！我关键我这第二了，我人都傻了。哎，又来个复活甲干嘛？我脑壳疼。我要么就上。我都晕了，我自己上亚索三剑，三剑，三剑，三剑就要把这个丢了。亚索二星了，我弄三剑，然后我把狐狸到时候丢了，复活甲肯定是给亚索呀。给狼人干嘛？狼人拿这个没用呀。乌鸦又来了，其实这里肯定这样上，三法靠两只大虫子踩伤害，这给谁啊？给不了，天使是最没用的。
再来一个。我不是说一手好牌打得怎么样，你们觉得这手牌哪里好了？我之前肯定是四 D， 但是我现在上一星四 D 没用，你知道吗？我就随机应变变成这样的。啊，抽死哥，一星乌鸦也上不去，我阵容要拉散一点。我上乌鸦有个鬼伤害啊，大哥，又没鬼书，我缺的是鬼书，能不能活到选秀啊？感觉活不到了，我红 buff 得合了，但是给一个死哥红 buff 一点用都没有呀。德伦卡单体输出呀，你看不出来卡德伦卡了个单体输出卡在那打呀。900多，哎，不如死哥，先上只死哥呗。棋子肯定不给啊，我活到选秀了呀，我鬼书有了呀，我要鬼书啊。亚索二星的一定能上场，把他们扔给鲨鱼。等会儿，等会儿，等会儿，等会儿卖。啊！他应该不知道，他应该不知道，他应该不知道。最后一波了，我亚索配什么装备，我怎么配啊，给他不过你们有一点细节一点，卖一只死哥把锁子甲取下，然后云顶说实话还正好他没有更新，对吧，省得我回来立马就变了，他没跟，他没跟，没跟正好可以那个。之前不是1200家，哎，你们每天实时关注，那你该知道分数，你一天不看可能变化就有几百分呢。玩什么阵容虽远值得一谈，赌的阵容，哎呦完了啊，完了自闭，我只能选一个比较合适我后面能去选的啊，人傻了啊，我看了一下全场没大剑，我知道大剑在这附近啊，人没挤过，卢西安抹得了。四恶魔三刺客杨寡妇，说个很实在的问题，我跟你们说个最实在的，那三刺客对于寡妇有什么加成吗？是不是一语惊醒梦中人？你为什么不把那三刺换成六恶魔呢？寡妇靠那个技能恰饭的吧，为啥要那三刺客？寡妇就厉害在恶魔给他回蓝，那三刺客的暴击对他有啥用吗？一点用都没有啊。明天不休息啊，明天播的。哎呦，这两剑姬好想拿，哎呦，这个船长要拿呀，
啊，完了，我的福利要牺牲了，咋办呢？你别给我抱拳啊！啊，我的福利要牺牲了。本来我拿福利这个腰带意义在哪儿？就是它可以直接玩斗法。就如果我福利二星了，带个腰带，弄个大棒是随随便便弄的呀。然后直接就斗法成了，结果万万没想到，哎，这一张随缘的斗法牌都没有。动物园服个鬼啊！一张豹女服动物园，你们怕不是疯了？这龙女前期要都不要要的，卖了卖了。我发现这游戏有毒，兄弟，不带这么整人的吧？哎，不带这么整人的吧？这马三虚空上了，然后犹豫一下准备怎么拿，早知道就卖这一只豹女了。哎呦，这家恶魔好服啊，已经三费卡两张了。腰带两个加个反曲弓，巨九肯定没指望。完了，多卖了一张，尴尬了。我刚自己多卖了一张，哎呀，那家豹女不卖就好了。这牌好难办呀！哎，我感觉上双恶魔还厉害一点，双恶魔可能还有突破，说不定可以杀只怪。这三虚空全是一星的，斗法它不香吗？斗法香，机器人没什么关系啊。虽然二星机器人很厉害。我可以说二星机器人很强，那一星机器人我看都不想看它，虽然是两张斗法香不香根据后面来的呀。哦，那福利卖了我好伤啊。那个豹女卖的我更伤，想扑。哎，那三海盗肯定没了，我三海该怎么卖钱啊。我这么能拿到装备也其实一目了然的，因为没有在双反曲弓的情况下，我不可能再给枪手去拿装备，所以也就是说我这波肯定是拿大棒，肯定是做鬼书。你再不济物理阵容也是做羊刀，拿个反曲弓的话你这个就基本上没得应变了，遇到加假赛的。快又快，哎，胃也还不能卖呀，那就算了吧。啊，这十块钱攒不出来了，对，我拿根大棒就行了，我无论玩什么这里也都是那个。四恶魔三元素为啥没人要？因为四恶魔三元素有一个最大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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的败笔，它的三元素只顶中期，后期没用。哇，大剑都没人要了啊！这大剑真没人要，只是我装备选择里面我只能拿这个大棒，大剑这么香的装备没人要，我的天哪！我没办法要大剑啊，否则我前期都过不去啊。想想鬼书这里的话，鬼书这三海盗别上了，上去白送血。哎，螳螂拿鬼书好浪费啊。哎，螳螂拿鬼书是真的浪费，没诺神他了，这诺神反正也是随时卖掉的样子。你不要一下都赚不出来啊，我给你装备了都可以，诺神这一赚价值千金。剩余的钱卖不出来啊，十块钱卖不出来。啊，好亏啊，那只狐狸，怀念，好想念那只狐狸啊。应该是斗法的路上越走越远了，好吧，大概率斗法。恶魔又没来，
我这家恶魔啊，外面好多玩物理阵容的，外面物理阵容好多，然后有两家以上的恶魔，这不赌刺吗？不赌，又没被大姐去赌什么刺啊？莫甘娜，我们有鬼叔。其实说实在的，已经没必要了。这波怎么给？莫甘娜，这个先卸下来了，这肯定没了。哎，快快快快快打完，让我知道爆啥。果然，果然不是卖东西好吧。他们将知道什么是后悔。我们来跑吧，趁你还能跑。滚！该办正事儿。哎，该上私斗的。也不对啊，上私斗也没什么用。没搜到怎么办？也要确定一个阵容了呀。这种没搜到的怎么判都来了。恶魔牌俩对子，一个莫甘娜，没有复活甲。斗士牌两级福利，外面一排斗士。那这种情况下肯定选斗士牌啊，哪怕后来再来的多的那个我也不会后悔的呀。我在想金克斯算还是三虚空给力吧。这狼人我不能下，要给狐狸加攻速。这个位我下去的话，上金克斯也没有那个，也没有那个，只有海克斯了。所以相对来说就这样上了，就这样。不可能地的，不地，不可能地。这时候是开始存钱，无论掉血还是赢，都开始存钱。哇，这家怎么质量这么高的三海盗啊？完蛋，打不过，完全打不了。啊，这家三海盗质量也太高了吧？他怎么玩着刺客合了一个二星船长啊？先拿着是可以，哇，火男好香，可惜没用，没有任何吸引力。哎，我不对，我傻了，机器人可以卖掉的，我把机器人留在这儿，机器人是要卖掉的，因为我狐狸二星呢要用好久。这有什么炸的了？这个没诱惑的，没任何诱惑。我三法是上不去的，我，哎对哦，等会儿我可以把位下下来三法，对，把位下下来三法更好。哎呦，这家死哥好爽，还是卖啊，卡达米守火男，斗法不能莫甘娜火男，那得有转职书呀，我大棒都没有一根。哪里去给弄这么高端的东西？这波没大剑呢。其实龙王那个铲子对我来说挺好的。腰带反曲弓，这个反曲弓，拿个眼泪，我直接转即时战斗地。我复活甲差两件，我去给他配复活甲没必要，因为后面的大件是最难拿的，先拿大件可以，但是先拿锁子甲，你后面再追一个大件追不到的。行，可以上个三法，不像上三法怎么感觉也没什么增强，基本上没啥补强的。应该给螳螂的，螳螂拿就把电刀好一点，虽然狐狸的攻速强一点，但电刀到时候可以转移，
就万一等我吃人口的抽的时候直接给我抽个二星金克斯呢，对吧，那我肯定金克斯得上呀，得上金克斯挂把电刀就好了，但梦就得会做啊。哇，怎么七人口的来了啊，真的是遇到一下爹。不要这么狠啊大哥，你又没海盗你上七人口干嘛兄弟，你又没连胜人也没变大，别遇到这么狠的好吧。对，你这点说得好，先给着福利，等我七人口抽个二星死哥直接换上去稳，很棒的建议，我就看好你这样做梦的，和我一样啊。这家恶魔有点爽，可惜他少个复活甲，只不过他的质量是真的爽啊，二星寡妇加二，哎，我一星寡妇那还好，我以为他是二星寡妇，只是刚变大了看着比较虚。我这把斗法的血量很不健康，近四阶段的时候只有五十几点血的斗法的话血线不健康，经济还可以，去看之后的抽牌了。现在斗法少，虫子的话抽一只没那么难抽，那两只还是有点困难的。过去一点吧。别来腰带了呀大哥，这什么破装备嘛，哎搞事的，金克斯留着。抽个路，大哥，露露，露露，露露，最后一下，啊，好气啊！这两只金克斯有点卡钱。我这俩来任意一只就好了，哎，复仇了，叫你这么早拉七人口，没有人能够阻挡我的道路，复仇复仇，想想啊，这不会合个狂徒吧，合个狂徒也太 low 了吧，该怎么解决呢，救赎差不多是这样，一个救赎，这个狂徒太傻了，斗枪个鬼啊，枪啥枪呀，我赢了可以拿他，输了就打消这个念头好吧，这个肯定这时候不会拿的，肯定下波是给铲子拿装备，这是肯定的。这个是可以有用，但是不是我这时候经济能拿的东西。这个其实可以要一要，拿一下。这把我装备是真的有点差，就来了三个腰带，合得我难受。到选秀了，有提升了，有提升了啊！我怎么在第三顺位呀？啊，不对，第二顺位选，对，这算第三顺位。
难顶了。哇，我这波要的东西都有点难，这个我也大概了解，我想要的东西应该有点难拿。啊，别拿别拿啊，顶不住，完了，自闭了，人都傻了，自闭了。我不要魔抗，我要魔抗干嘛？我能拿到铲子，这是最优质。然后除了铲子呢，就是大棒，这两个是对我来说最好的东西。而且刚才那个龙王的大棒很好的，龙王大棒一拿，合个那个直。就龙王的大棒是直接和喵咪给虫子一丢，露露一下上个金克斯，这样就可以三法加双那个双海克斯，很爽很爽。只能等鸡哥了呀，这个的话迫于无奈就是红 buff， 到时候金克斯上的时候可以给他个红 buff， 这是迫于无奈的给法。我以为他这把血线还这么高呢，那人那么早拉气没什么经济的，他没钱才是正常的，他有钱就有点怪了。机神其实都没必要背着我，一只龙王都没有来，这狐狸的法师也换不下来的。哎呀，第一兄弟，你告诉我你这咋第一的？一星金克斯，你二星金克斯第一我也就算了，而且是一星船长，这家能第二我认，他这个装备太好了。啊，他第一就全靠他的怪打职业不成，这家很弱的。这家的话还可以，但是也不算太强势，他没恶魔转职。啊，这家算比较强的，就质量都够，这家算比较强的，现在离去世不远了。应该是离去世不远了，他这装备离去世不远了，他没有复活甲啊，那也就这样了，我大概是个第三，除非这一波给我抽个二星那个，抽个二星虫子，这样的话我就应该就有竞争力了。喂，哎，你报个啥成品装，不好报个炉灯有鬼用啊。别来那么多金克斯没用，不是，实话实说，这没用啊，这是只能给狐狸的呀。那冰心救赎肯定不合，冰心的话，冰心可合好吧？它大于红 buff， 这个冰心大于红 buff。炉灯在这个时间点是没什么太大用处了的。对，他拆开给我个大棒就好了，这炉灯变成一根大棒的话我都有用一点。对，装备分散，其次是未带冰心比虫子带冰心厉害。哎，求求了，虫子就算转职我也不打算要这个火男了，应该可以留一留吧。我万一二星火男了，我给法转给完之后上二星火男，带这个装备也强的。哎，不行，少莫甘娜算了吧，是莫甘娜差的太多了。我等会儿最好的选项是这个，再上个人口，弄个女枪，就弄双枪了，给金克斯还可以启动一下。那实在再不济嘛，给他选个反水弓，弄巨九蹭助攻了。卖机器人干嘛？我龙王到二了，我就换下来了呀。这一身装备给龙王能打的呀，而且是主要是什么？
主要是这一身装备拆下来了呢，这两个装备给龙王，这个电刀呢给金克斯，就很舒服了。哇，恶魔龙！等莫甘娜那时候肯定要走呀，那时候我不可能留莫甘娜。飓风的话不太好，没有其他装备的情况下，金克斯打飓风的收益我感觉不太高。啊，兄弟，好在一件事，他喷最远单位，能不能把位拉远一点啊？过分了！哎，我打他要啊，还好下一步不打他，我换一下站位了，换一下站位。真的疼，被他一口龙全喷了。打个大剑给金克斯坐飞机，疯了吧你？我还没这么疯哦。哇，好多好东西啊，无尽银血科技枪都是好东西。我想想啊，走走走，我拿铲子先把这个死个上去，现在就弄个女枪，弄个双枪。选一把无尽又没用，他蹭不到助攻，这是个很严重的问题。别每次位都来这么多，有乐子了。俩站一起吧，女枪沉底，腰带的话，腰带给金克斯好了。等我把他们俩稍微拉开一点，分散海克斯。没装备多上一个怪有什么用？大哥上的是女枪，首先可以给他带分裂蹭助攻，其次女枪的大招对我来说有三法的加成，他只要扫到人了就会很强，这就是收益。哎呦，又来只女枪。虫子要是能到二星，我肯定要上虫子。我现在就打这一家困难一点，打这一家呢，蹭，能不能？啊，砍不到，砍一下，砍一下，卡萨丁当 MVP， 这一刀劈了。我好在这波有个女枪拉那个，看到没有？之前没打赢，这波是不是就赢了？我也算是阻止了一下吧，阻止了一下下。我知道我虫子二，我意思是如果有再有个二星虫子把女枪下了上两个虫子，匠心刀还可以，这是个不错的装备。谁跟你说没有必要啊，大哥？虫子这个就是提升，虚空斗法里面二星虫子你越多越好，这是终极提升。你跟我说句没有必要都来了，都已经出了这么久虚空斗法了，你感受不出来虫子对于虚空斗法的重要性吗？那四个我都不想看他一眼，直接卖。卡萨丁对位他吗？对位一个关键的就好了。这样站，分摊伤害，然后拿这个砍船长，看看船长最关键。啊，跑了！我砍女坦也行吧，想砍他这个船长刚才。哎呦，职业剑姬把我断了，一波带走了呀。哎，可以，前二了，前二了，只剩挑战位了。哎，你别来这么多死哥呀，只剩挑战位了，别抽卡了。我没龙王呀，狐狸打贵族一般般的，龙王二星了打贵族贼好打。
我也没机器，这里要赢的话就把这个赢了就好了，那前排要抽蓝就抽这个东西。就把这个砍了就好了，降经验。哎，一波抬走了，活了。哎，刚回来，舒爽，掐机了。说实在的，这把我装备不算太好，我觉得我后面思路挺清晰，所以这个机我配吃，好吧？一星死哥比二星福利强，不会，绝对不会。死哥被削了，一星的真顶不上二星这个狐狸。对于我那个装备的对于狐狸的加成和死哥的加成来说，我那个装备是电刀，当然这电刀只要把狐狸卖了就是下给金克斯的，然后炉灯和鬼书是契合死哥，但是炉灯对于死哥来说就很一般了，技能触发越快炉灯伤害越高，狐狸二星狐狸带着怎么都比一星死哥带在那打五个单位强。啊，前面没注意到，感谢风铃七仙不给空送的一本魔法书，感谢老板，也是这位熊第一，阿卡丽第二，剑魔第三。贵族不行了吗？很少见好吧，贵族那个天使太难抽了，因为你只特别依赖天使，其次是你必须得那个，你必须还要配很强的配置，但你的配置配不齐的，贵族那个 buff 不顶用，你无论打拉面熊还是打剑魔，你都是被乱锤。吃一把技能上大师吗？我吃把第二就上大师了呀，现在大师有一个。兄弟最佳位置我的了，那个劫我就不抢了，抢不到，因为我跟他位置卡的不好。第四要扣分的，因为我排到的分不一定高。哎呦，卡牌攻速好快啊！就算带把繁殖弓，他这攻速算快的了。哦，战绩忘记改了。等会儿，不可能堵枪，堵枪就没了。下把来个船长，我倒是可以刷钱。打得太凶是什么鬼？哎，怎么就变成我打得太凶了？改一下战绩，13把。为什么不堵枪？因为，我4-1之前，我给你多少？就4-1之前我大概可以给你算一下，也就不多吧。4-1之前给你一个三星小炮，三星男枪，两个毒气安，一个二星船长，一个二星派克，恭喜你可以吃个烂粉。4-1之前这个配置啊，一般你还能赌得到吗？3-1三星小炮和三星男枪，那么你可以吃个鸡，好吧？其他见不到的，真棒！我的天，真的太棒了！怎么能这么棒呢？莱卡，简直优秀！是枪就算拿到配置了他也不厉害，是这么回事儿。哎，大哥，这二星螳螂要人命，还好他打我小炮，
翻出人命了都。怎么可能拿龙女啊，大哥？我这把前期不给装备，后期必给装备。那后期的装备可以去供拉面熊。当没有装备的时候，当你没有装备的时候，基本上是没法打的，就大概率是没法打的。但是强行给你们扭一下。这三个可以卖。我前期没装备，所以我靠前期的一些东西来顶。别去选秀拿装备，拿一件装备也改不了你的命运。就随缘他拿到什么我都能用。哎，这卢锡安呀，又不要你的命，我的天！该出击了，该出击了，难顶呀！要赢完这波再拿只狼。四忍没指望，四忍、啊、不是四忍六次是绝对没指望的，因为你在血多的时候你拿不到铲子，拿不到铲子转职刺客，刺客在六在七人口的时候无法成型，四忍六次你直接就被淘汰。别想着拉八没机会。哎，这只剑魔又要被拐走了。那这个每次都打六法剑魔，玩得好嗨呀、啊，贼有心得这个人。这剑魔没人要，兄弟，你怎么变？你怎么变了？六法剑魔呢？居然不打？咋变心了呢？是这个呀，这个专打六法剑魔。嗯，看到没有，又走恶魔了。我他这把应该不是六法剑魔了，他在走恶魔。啊，这家来了，这家六法剑魔走起来了。这家一定是六法剑魔。我、哦、这把是玩熊啊，那、完全看不出来我有拿熊的动向吧？反正我的这种打法，说实话，你看起来很难掌握，好吧？挺难掌握的，因为很随，我也没办法一时半会给你解释清楚，挺难懂的。你现在玩所有的阵容，七人口只要没有战斗力，直接可以结束了，就你的游戏就没了。剑魔战斗力不比那个强呀、啊。
泰克不要。好伤呀，这两个装备。后期用不了他们。